你下这平安。照即马防疫的规定，我会当暂时将即个喙炎摕落来，讲到刷了的时候，爱搁挂倒转去，安尼互大家较会当清楚认捌我。不过莫想讲喙炎挂的人就毋捌字。伫去年有一个真特别的经验，就是我到伫花莲凤林迄个所在，参我的牧师娘两个想讲即个牛骨来斗伊食一个真出名的面，反正去到凤林嘛喙炎挂咧无人捌你啦无拍算一个坐落来的时阵，边仔一道就甲我讲，彭牧师我惊一条当时是咱双连教会的所长了，好佳在迄个时阵边仔是牧师娘，毋是别人，食甲真欢喜。了后要付钱的时阵，头家讲迄钱已经付了我阁甲阮牧师娘看一下，好佳在咱一人敢若叫一碗面，无叫伤济，无一声传转去双连教会讲，即对翁仔某咱后壁。感谢主，互我阁一遍代表着台湾教会广播社来到咱双连教会，甲咱做伙来敬拜咱的上帝，因为恁的疼心。互阮伫即个欠缺中间悠远感受到迄款的被关心伫遮爱阁一遍深深代表台湾教会广播社对咱双连教会，恁对阮的疼心，甲恁说道谢。所以今仔日我也要用即个保罗先生写批菲律宾教会来看见到咱双连教会也要正做是一个现代的一个菲律宾教会，咱做伙来祈祷。听阮的主献上阮的感谢，主伫早前，你就已经有透过着你所备办的先知，所备办的信仰前辈，用因的血，用因的肝，诚做目接所写落来的话，对阮帮赞，对阮提醒，也互阮会当照这安尼来行。愿圣神因带带领，互阮搁一遍做伙。来享受主你的话，真做是稳定，也互阮做伙行出着主爱阮所行，互阮通骄傲，阮是主耶稣基督学生。安尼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伫这2-3年中间，咱的确感受到国家甲国家之间的一个征战，咱也感受到人甲病毒之间的一个征战。咱也感受到人甲人之间迄款互相的一个无信任，总是愿主继续引带带领，互咱随望伫苦难中间，又愿会当充满着喜乐的一个心。咱也看见着即个保罗先生伊所写的即个文字，互咱的确要想起着讲听，伫即个字的中间来运行。伫2个月约2个月前。当咱感受到乌克兰继续伫遐咧对抗罗西亚侵略的这段时间，全世界民主国家的阵营，拢差不多加入对乌克兰送温暖的一个行列。咱嘛会当对电视顶面看见到台湾咱这个国家的国旗，嘛参西方民主国家因做伙伫遐咱做伙来关心着乌克兰这国家。5月23。英国前的首相，伫迄个时阵，伊也是英国首相，不过伊几工前已经落任英国前的首相，这个强森，伊嘛发表一张批，这张批是写予乌克兰所有这个儿童的公开批。伊甲这儿童讲恁无孤单，恁爱感觉无比的骄傲，就算伫上艰难的时阵，嘛爱将头摇悬悬。无论发生什么代志，英国各界永远拢袂将恁袂记哩。当这张批写到乌克兰的时阵，乌克兰有一个6岁的囡仔叫做伊利亚。这个6岁的儿童查甫囡仔，伊就来写批来互英国这个首相 Boris Johnson 伊是透过着伫乌克兰。内面一个顿内茨克的一个骹球俱乐部，将这张批来交出去。伊伫批安尼写，伊讲：亲爱的 Boris Johnson， 真希望战争赶紧来结束，安尼
就无搁再有人死去啊！我真想要伫我的故乡马里坡的土地面顶踢骹球，希望世界上所有的囡仔拢毋免经历战争，请代替我向英国的囡仔儿童来问好，多谢恁的帮赞，阮会赢啊！我有一只名叫做弗罗斯亚的猫啊！我要将我画乌克兰的国旗寄互你，我要甲你安尼深深蓝调调。伊利亚6岁，你遐这咱想看卖咧，一个6岁囡仔原本是会当享受到美好的一个童年，伫父母真疼叹下面来成长，伊会当无烦无恼，甲伊的朋友真欢喜来踢骹球。但是呢，这一切拢变啦，因为伊利亚的父母伫罗西亚战的军队轰炸下面，拢来死去啊！只有伊幸运被人救出。到伫5月23为止，伊是互一对善良的翁仔某甲伊收养。咱看伊的批内面咧写讲，我有一只叫做弗罗西亚的猫啊，这表示啥？讲这只猫啊，真做是伊唯一的一个好朋友尔。这2张批，互咱特别感受到，讲真正是有疼伫个字的中间咧运行。毋但是感动咱，嘛相信讲这个批会一直流传落去。用喜乐的心伫苦难中写批，用喜乐的心来面对苦难，确实是咱爱学习的信仰的功课。那今仔日咱所看保罗先生伊写的批，嘛同款是伫迄款苦难的中间所写落来。保罗先生伊伫伊的批信内面，咱看新约拢总有13封批信是伊所写的。这其中呢，以弗所书、腓立比书、哥罗西书、腓立比书这4本通称作讲是加压的批信，因为伊写这4封批信的时阵，伊的确是被人关押。伊伫以弗所第3章第1节，伊嘛咧讲伊是因为基督被人所关。这个因为基督被人所关，嘛来坚定伊一个信念。所以咱今仔日所咧看这个腓立比书，腓立比书内面有几个重点，伫遐咧强调什么是喜乐，嘛强调爱合一，然后咧透过着坚定无摇出一个信心的生活，来继续来向前。嘛伫这中间看见着保罗先生伊对腓立比教会迄款的一个热切的一个疼，因为伊真感动腓立比教会出钱出人帮赞伊的一个福音的一个事工。所以咱会当看见着腓立比书内面有真侪咱通讲是安尼，大家安尼真爱一遍搁一遍来讲起的这金句可比讲咱会当看见伫腓立比书第2章第5节，伫遐就咧写讲恁就有基督耶稣的心做心。什么叫做有基督耶稣的心做心？这的确是保罗先生伊咧感受到腓立比教会因的一个合一。因为呢，那透过有一位文学家叫托尔斯泰，伊咧讲一句话，伊讲每一个人拢想要改变世界，但是呢，却无人想要改变家己。每一个人拢想要合一别人，咱无愿意互别人甲咱合一。不过呢，伫腓立比书中间呢，咱就看见保罗先生伊伫遮咧写讲迄种一个合一呢，就是因为恁有基督耶稣的心做心，所以通同心同行，避免自私自利、贪图表面的一个荣耀。所以这是互咱所看的，讲伫遮咱就爱有基督耶稣的心做心。煞接咱嘛当看见着伫这中间来表明着保罗先生伊所家己感受到伊的一个处境，伊咧讲点伫想事我快乐的，我事事拢为。这最主要意思就是讲当伊咧受到交托，咧执行做福音的事工的时阵，虽然有拄到各种的情况，但是伊拢会当倚靠上帝的快乐来应付，所以叫做点伫想事我快乐的，会当倚靠即款的一个快乐，无论是物质上是丰富是欠缺，即款的一个倚靠，就表示讲伊事事拢为。
安尼表示讲伊学习会晓叫做知足。知足培养咱坚韧信仰生活，嘛叫咱活出一款的一个喜乐。所以通讲喜乐嘛是一个要紧的一个重点。这个喜乐伫腓立比书第4章第4节，咱看见着讲伊伫遐咧写讲着常常踮伫主内欢喜。这是踮伫主内面的欢喜，毋是讲懒散伫遐欢喜。讲着常常踮伫主内欢喜，我要去讲伊着欢喜。如果若是照着现代，咱看即摆的青年人咧讲吼很重要，讲3次，安尼可能伊是圣经会写讲吼，我要一遍搁再一遍讲，我要讲3次，讲着欢喜。啊，不过伫迄个时阵，咱会当感受到保罗先生伫遐迄款的调调，讲我要去讲伊，表示啥？我要去讲一遍，咱着欢喜。是安怎着欢喜？因为已经知足啊，因为咱有合一。所以虽望咱的一个处境是困难的，咱嘛要常常欢喜。保罗伫遐虽然伊被人关押，会当想象讲伊伫遐爱忍受着对人对伊的一个凌迟，虽然身躯的一个痛苦，但是伊嘛感受着讲腓立比教会因忠心为着主，伫主的欢喜内面，就来赢过外面身躯的即款的一个痛苦。所以咱通感受到伫主内面即款的欢喜，嘛是圣神的果子的一样。过着即款圣洁的生活，咱的欢喜会当不断增加。即种的欢喜是讲减在迄款苦难，伫苦难中间，永远有主，通互咱的一款的一个欢喜。我相信咱伫这2、3年久中间，咱险啊疫情甲咱打趴，但是咱敢有影真正咱就安尼就来累积。相信咱若是主内面，咱的确会当有迄款的一个欢喜。伫旧年，我敢若会当伫网络线顶，甲咱大家做伙请安。因为是透过这个转播这个方式，因为旧年伫这个7月的时阵，的确是这个疫情上严重。这个疫情真严重，嘛影响到阮整个文字事工的一个是个奉献的金额。伫7月看见讲无啥物奉献收入入来的时阵，想讲无即摆政府原来有迄款纾困方案，咱嘛来甲经济部申请看卖咧。安尼看会当应付8月初爱发互员工的薪水拄会付。无拍算这政府效率真紧。以前写批去的时阵，真紧就甲阮回复，讲安尼有通过，你会当申请这个纾困方案。足欢喜的，拨240万来互阮，所以阮伫8月初5的时阵，就会当安尼如期来发薪水发出去。政府真正速度真紧，发钱速度真紧，收钱的速度嘛搁较紧。安怎讲呢？8月初5无偌久，就搁写一张批来，讲是咧，歹势，阮用毋着去啊。恁是财团法人，所以恁袂使甲阮经济部申请。讲麻烦恁240万个还原，再发薪水发落去是要搭生这钱。伫迄个时阵想讲安尼，董事会选决议讲无要紧咱台中门市迄是家己的厝体，无摕迄暂时去抵押，来借钱。伫迄个时阵想讲无经济部申请袂过，无咱换一步看卖咧，转甲文化部申请。甲文化部申请，速度原来真紧真紧就落来。不过即边为迄阵甲囡仔拢无甲钱讨回去我相信这钱是应该袂讨回去啊。但差不多比经济部减一丝原来有超过200多万。伫旧年到伫较晚年底时阵，我就来问我的同工讲，安尼咱要到年底咱今年到底文字事工的奉献状况安怎？同工拢安尼真乐观。甲我讲社长袂歹，讲安那袂歹，只是头前减一个1，后壁减一个0安尼尔。什么叫做头前减一个1，后壁减一个0？因为我摕互你看，就是讲前一冬原本这教会13000，即马减一个1变3000，后壁减一个0原本6万，转减一个0变6000安尼啦我听着嘛是安尼讲，要紧就继续忍耐
这上帝一定有伊特别的安排。当然伫这中间嘛，特别感谢咱双连教会，知影讲吼，得安尼碰公打道吼，所以旧年双连教会讲无安尼决议啦，广播社来这个纪念主日的时阵吼，无啥物人咧礼拜，无咱嘛照搁前一档因来纪念主日来奉献迄个数字吼，咱照安尼通互因啦。我伫遮吼真正大感谢双连教会。迄真正是甲阮注一支吼，迄毋是敢若有风社第3节、第4节，迄是一支足强的一个强心针。感谢主，2021年虽然阮欠即个200，落尾是欠200多万，伫即个文艺时间奉献主日，安尼比前当差200多万。这200多万吼，拄啊文化部吼摕来补，我啦拄啊好，甲旧年差不多，甲前一年差不多。但是吼。今年有完有疫情，但是今年就无这个纾困方案，大家申请啊吼。不过伫苦难中间，有完咱有信心，充满着迄款的一个希望。那今仔日，咱透过着腓立比书的第1章第1节到11节，我想要甲大家咱做伙来看，咱分做几个部分，咱来了解这段圣经节。第一个部分，咱看见着保罗先生伫遮，伊写落来什么款的话。写落来这个字眼，真做安尼一代传过一代。伊第一个部分，伊所写落来是一个祝福的一个话。咱来彼此相祝福，对别人一个祝福。总是咱来看伊的祝福，伊是写什么款的祝福？伊伫遮的祝福是咧写，愿恁对咱的父上帝甲主耶稣基督得到稳定平安。你兄弟，平安对什么所在来？平安是对。上帝甲主耶稣基督迄种的一个稳定来，什么是对上帝稳定？就是讲白白赏赐互咱，咱拢已经是伊宝贝儿女即款的一个身份。然后咧，透过着主耶稣基督，咱嘛搁一遍参上帝三号。咧有即种的稳定，通讲咱有大大得到一款的一个平安。咱来常常对家己安尼鼓舞。这种是一款祝福，祝福咱家己，咱嘛常时来祝福别人。这真做是这个所在，伊所写落来第一个部分。第二个部分，咱嘛看见着讲，伊伫遮写落来啥？伊写落来讲，因为信徒迄款的一个共心志，所以伊写来讲，因为恁的共心志，我实在爱大大来表示对恁的一个感谢。保罗先生伊写这个腓立比书的时阵。参腓立比教会设立已经12年久啊！伫这12年久中间，伊悠然感受着讲，因是非常为着兴旺福音来，因非常同心合意。敢讲这12年来，拢完全无冤家，无迄款意见袂合的。头拄我伫第2场的时阵，这边啊，这敬拜赞美团吼，随着一直摇头啊。表示讲啦，包括咧练敬拜赞美，我人拢会冤家。我是毋知讲咱圣歌队会唱甲会冤家袂？12年以来，敢讲拢袂冤家，无可能。咱若看腓立比书到第4章的时阵，伊特别来提起着2个妇人人的名。这2个妇人人的名，讲一个孙道基，一个犹阿爹。这2个意思，一个是啥？原文的意思是讲，一个是讲吼，真安尼吼。气味芬芳的吼，真香的；另外一个真安尼吼，真巧妙啦吼，就是讲真流利。但是伊嘛口劝讲吼，恁2个吼，冤家少，差不多就好啊吼，继续为着福音的一个缘故，动心志。但是表示讲，虽然12年来有真多，常常有误会意见袂合，但是伊真欢喜，感谢讲腓立比教会为着兴旺福音啦，大家会当用基督的心做心，伫遐咧做合一。这嘛，互咱看见着讲，这真做是咱现代教会。虽然咱每一个人，上帝一个创造，互逐人拢无共款，逐人嘛定定伫款的摩擦伫遐冤家。不过呢，就是因为有基督的心作为真做中心，咱会当继续为着这来兴旺福音。当第3个部分，咱嘛看见着保罗先生伫遮所写落来，伊是为着信徒的一个听心呢，会当增加智慧啦。讲爱伫即个为着因的仁爱甲有智慧，哪来哪加添。所以咱若看伫
对第9节到第11节，伊最主要意思讲，恁的疼会哪加添，恁的知识对逐项的判断力嘛哪来会哪进步。所以到伫上倒尾，伊遐咧讲要用伊的果子，满就是对基督耶稣有的，要互上帝得到荣光而乐。即种因为咱的进步到落尾是互上帝荣光得到一款的一个得到荣光而乐。这最主要是保罗先生爱腓立比教会的信徒，讲咱就是爱不断一遍搁再一遍真实经历上帝的一个作为。这真做是腓立比书第1章第1节到11节。今仔日我咧用这个听伫字中间运行我要来讲教会公报社，阮所坚持的，伫这个听的文字中间有3个部分，嘛希望这3个部分会当帮助咱，得甲咱透过着文字，咱用这款的一个角度来看见着圣经顶面对咱一个提醒教示的时阵。咱彼此来这中间来相听。第一个部分，我要讲听的文字是帮助咱爱讲诚实话。这个诚实话是啥物意思？这个诚实话，诚实2字是讲种无下数的啦，毋通有迄款的下数。迄个下数原来就讲光照落的时阵安尼看落甲清清白白，非常清楚，安尼叫做是一个无下数。这个无下数就是一个诚实，所以咱会当看见。当咱感受到这个乌克兰参罗西亚咧战争的时阵，即马全世界徛咧罗西亚这边的才剩无1、2个国家。但是呢，咱嘛感受到伫罗西亚国家内面，因有真侪学者真侪这记者，因一遍搁再一遍嘛用诚实话咧提醒因的一个国家，讲咱毋通用即款对人一个武力的一个侵略，所以用疼心来讲诚实话，的确会帮助咱勇敢来面对咱自我，嘛将这个老的我来气杀，向迄款的无下数来继续进前。真希望讲教会公报社，阮家己安尼来期待，这个文字是透过着咱来讲诚实话，甲咱的兄弟姊妹做伙，咱做伙来向前迈进。第二个部分，听的文字。是要帮助咱除去攻击甲对立。虽然咱的目标爱讲诚实话，但是咱的态度爱谦卑。伫阮每一礼拜所发行这个更新周刊内面，拢短3个故事。这3个故事家己毋是迄款作文比赛家己编出来。这3个故事拢是无共款的所在。无共款的信仰的形态的兄弟姊妹，因伫因的生命中，伊咧领受到上帝安怎对因帮助，将伊家记录落来。所以就透过这个无共款一个信仰一个形态，咱搁一遍会伫遐会当彼此学习讲，逐人拢有伊无共款的一个领受，会当搁一遍伫遐来彼此尊重人甲人之间的一个差异。所以听的文字是要帮助咱除去攻击甲即款的一个对立的一个态度。第3个部分嘛是要甲大家做一个分享，讲听的文字帮助咱学习典范。什么是帮助咱学习典范？今仔日咱透过着保罗先生所写腓立比教会的即个批信，咱搁一遍感受着讲腓立比教会是一个典范的一个教会。咱嘛感受着讲，咱需要透过着典范来帮助咱看见着侪人伫因的生命中间咧学习要安怎军队主耶稣基督。真感谢主，咱看见着一个报道伫3月27日，咱相连教会爱乐管弦乐团有来主办一场一个募款的音乐会。这场募款的音乐会，毋是要募款互家己相连教会用。是要募款，互社会纪念营地来使用。伫3月27日来举办，更较有意思是讲3月29，大家咧讲这青年节，但是呢，青年节嘛，互咱想起就讲台湾有真侪伫青年时代的来军队主耶稣基督脚步的人，其中一位小魏牧师，有纪念小魏牧师的这个小魏纪念营地。
但是因呢，到这个时代，因有一个欠缺。感谢咱双连教会，恁的好所行，恁的好所做，所以帮赞这个社会纪念营地来募款。募款偌济，咱毋知影，总是透过着咱安尼咧所做的时阵，会当关心这个社会营地，嘛，互人搁一边想起着讲，无共时代，拢有遐受着圣神引带的人，因安那咧跟对着主耶稣基督一个脚步。所以，这就是一款听的文字，要帮赞咱来学习典范，学习耶稣，学习每一个时代伫遐咧跟对耶稣基督的人。保罗先生伊得到腓立比教会非常热心充足的一个奉献，甚至是完全的一个信任，支持伊的一个宣教事工。那今仔日我来到双连教会，我嘛爱真感谢双连教会，就亲像现代腓立比教会共款，恁毋是干那对台湾教会广播社一个关心，咱对侪所在拢看见到恁对真侪遐有欠缺的人，恁拢伫遐咧对因关心。这真做就是一个真好的一个典范，嘛，望这毋知是安怎有即张照出来。因为我若无去外面讲道的时阵，我拢会伫咧厝内面吼看咱双连教会第2场的礼拜。即摆我看咱双连教会即个线上奉献的，嘛拢足成熟的，所以我搁一遍伫遮吼嘛，请咱用这来唤起大家对广播社的一个关心。我还搁重申一次吼，旧年有即个纾困方案，今年无纾困方案啦。多谢大家，也望恁继续对阮事工的一个关心，互阮将耶稣基督的听透过着文字，会当传达到每一个角落，互听伫字的中间来运行。伫咱祈祷了犹原一个影片，请咱做伙来欣赏。咱做伙来看，也了解到目前台湾教会广播社阮所咧伫的一个事工，做伙来祈祷。是阮的主万权的上帝，献上阮的感谢，你互阮徛起伫，奉你的名所设立的双连教会。主，阮虽然大惊，但是阮犹原继续学习主耶稣基督，听人亲像家己的即款精神。阮有真用心，甲遐有欠缺的人徛做伙，恳求你继续引带、保守、看顾，互双连教会就亲像历史中间的腓立比教会一样，侪人要来纪念，侪人要来学习，也恳求你帮赞。台湾教会广播社所做的文字事工，的确是会当互侪人看见，心就着跳，看见就要来学了主的名，献上阮的感谢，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